阿爷这档的片名啊，新年改喝的啦。我的儿子啊，李春旺又很贴心了，伊嘛讲妈妈，你看他上那个价格啊，他是我的护法金刚，不管以前香鸡啊、福田啊，你还能一走连还是收上款，他都跟我去呀。12岁的时候，妈妈带我来做王宝拉乐事这些阿妈单子，然后分类种的东西我来搬。遇到瓶颈，回到琉球，刚好浴佛节嘛，欠一个志工，啊，就投我落呀。啊，后来没有多久，我妈妈就往生了啦，就走不出来。那时候是琉球师兄他发现的，说师姐你有忧郁症的倾向，你要去看医生。后来我就慢慢吃4个月，可是环保站我找到自己开心的地方，我就跟医生说我不想靠药物来控制，我要靠我自己走出来。妈妈走了，我为什么一直在环保站？把环保不上当作是我的妈妈，他们就是把我当成女儿，一路这样陪伴过我了。这个最边最年长，我磨破掉开刀，看医生超过100次，那无好嘛，啊就这边啊去，这边啊去，刚好去近视嘛，啊就抽一支近视仪无，安心睡，快乐是健康者，跟他和睦共处啊，做到了观音菩萨啦，那个毅力就这样一直撑到现在。坐在那里，我如果遇到瓶颈，我都问到算了，跟我说爱吃菜啊，当下醒来我就吃素，可是家人一直说唔好去食菜啊啦，啊就血红素6.3啊，啊就缺铁性贫血，我现在14.6了呢，检查都正常，只有吃金色的高蛋白，还有五谷粉，青菜吃水果而已，我就坚持吃素。咱三个，咱两公斤多呀啦，我叫阮做啥就做啥，我闪亮三姐妹。太闪啦，哦，会帮忙啊，客人电头发都会帮他用，跟啊，不会太吵。这三个孩子一路嘛是拢做奇奇歪啦，每个人都有一部大藏经，某可能每个事情都瞬间呢，遇到挫折，他就是在考验你，看你能够不过关，找到了一个方向，我找到一个寄托的方向。阿妈，阿姨啊，丁啊，进来，阿姨啊，丁啊，进来来等，休困哦，7早8早哦，起来做环保啊。我是保送，收物机电工程，其实我在主科有工作经验，怕这里有时候会需要人，所以我会考虑在附近这里工作，才可以及时过来。自己不会变坏，有时间就赶快去做。呀，来了来了，我妈妈等一下，我刚刚在去安尼，啊，就拢伊甲我载呀。跟妈妈做环保啊，要护持妈妈传承啊。